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4年12月初二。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90篇，民数记17章第1节到11节，彼得后书第3章第1节到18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新天新地。第讲节的节期，咱真期待上帝的应允来降临。互咱会当来脱离目前真无拄好的境况。迄个日子，主的应允拢特别来到，因为咱知上帝是信实的，伊必定会实现伊所赏赐互咱的应允。互这个伫困境中间、伫苦难中间的人民，会通得到迎接新天新地来到，得到上帝的保守甲祝福。但是呢，要领受到新天新地应允，就必须爱有所改变啦，就必须爱倒转来伫上帝的面头前，领受到上帝的话语，遵守伊的诫命。咱看到民数记17章第1节到11节记载着以色列人因领受上帝的命令，但是因中间却犹原有迄种悖逆的人充满，所以就爱来掠做警戒。经文讲，上主对摩西讲：“你着吩咐以色列人，逐支族的首领，拢着举因的官仔来。”拢总12支，你着伫因的官仔写因的名，利未支族迄支官仔着写阿伦的名，因为逐支族的族长拢有一支官。你着将这个官仔摕来伫会幕，下伫约柜的头前，就是我甲恁相会的所在。我所竞选迄个人，伊的官仔会布衣，安尼我就要互以色列人袂搁再埋怨恁。摩西将这话甲以色列人讲，逐支支族的首领就将因的官仔交互摩西，一个支族一支，拢总12支。阿伦的官仔嘛伫迄个中间，阿伦摩西就将这个官仔摕入去放伫约柜的帐幕内面，下伫上主的面前。隔日，摩西入去放约柜的帐幕，看到利未支族阿伦的官仔已经布衣，洗花黄，开花结杏仁。摩西对上主的面前举遐个官仔出来，去以色列的众人遐，互因看。逐个族长就去举家己的官仔。上主对摩西讲，将阿伦的官仔放倒去伫柜内面前，做这个悖逆的人的感觉，安尼因就袂搁对我发怨言，嘛袂因为安尼来死。摩西就照上帝的命令做。以色列人对摩西讲：“惨啊！阮的死会灭无，阮的死啊！所有我跟上主会幕的拢会死，安尼阮就稳死的。”彼得的书信也伫彼得后书第3章第1节到18节，提到着初代教会的基督徒欠缺着迄个纯洁的心志，亲像拄则咧讲以色列人共款。但系互以色列人甲基督徒共款，拢伫记得古早因的先辈的教导，然后通进一步认捌，并且领受到上帝所颁布的命令，离开私欲的生活，来迎接上帝所赏赐的新天地。亲爱朋友啊，我现在写互恁的第2篇，
我写这两条批是要提醒恁来激起恁纯洁的心智。我爱恁会记得古早圣先知所讲的话，甲恁的使徒所传主救主互恁的命令。上要紧的，恁着知，伫将末的日子，有一寡趁私欲生活的人会出现，甲恁踢笑讲，主应允要来临，当安怎？伊伫倒位？咱的祖先拢死去啊！毋过对创世以来一切拢共款。因故意无看见这个事实，就是伫古早天对上帝的话受创造，地是对水，嘛是用水来形成。当这时的世界是互水淹没来毁灭。毋过现在的天甲地嘛共款对上帝的话来得到保留甲审判甲不虔的人互毁灭的日。亲爱的朋友啊，有一项代志，请恁毋通袂记得，就是对主来看，一日若1000年，1000年若像一日。有人讲主眼前伊应答要做的事，其实伊毋是眼前，是得用允恁，不爱恁有人灭无，爱恁逐个人拢悔改。毋过主的日会亲像贼仔共款忽然到，伫迄日，这个天会大响声会中间来消灭，天体火火消融。地甲地上一切被造的物拢消灭。既然这一切会安尼毁灭，恁着安怎做人？恁的生活着圣洁敬虔，听候极催逼上帝的日赶紧来临。伫迄日，这个天会互火消灭，天体会互火消融。毋过，咱咧听候的是上帝所应允的新的天、新的地，伫遐公义永远得到建立。所以，亲爱的朋友啊，既然恁在听候这个代志，伫上帝的面前，着尽力追求，互家己无欠点，无通指责，通甲伊和好。将咱的主的宽容看作恁得救的机会，这嘛是咱亲爱的兄弟保罗用上帝赐予伊智慧写笔所看免的。伊所有的批拢有讲起这个事，伊的批有一寡学得理解的话，遐的愚戆无定得的人会甲伊曲解。拄着因会曲解其他的经文拢同款，结果因家己讨别无。所以，亲爱的朋友啊，恁既然大声知这个代志，着谨慎，才免着互歹人的错误言论带去错误的路，离开恁坚固的立场。着伫咱的主救主耶稣基督恩典的下面，对伊认捌。继续进步，愿荣光归乎伊，对现在直到永远。阿们。基督徒必须爱来追求圣洁，诚做无通指责的主的工人，并且甲上帝有好好的关系，才会通进入伫上帝所应允的新天新地。诗篇90篇，上帝啊，你世代代代是阮的避难所。众山也未受造，大地甲世界也未造成，你永永远远是上帝。你互土造的人归伫土粉讲，人啊，着回归原本。对你来看，1000年亲像过去的昨日，亲像暗暝的一更。你用大水甲人冲走，人生亲像一场眠梦，亲像草早起时不语，早起时发出来无声，暗时调声，
大气。愿因为你的受气消灭，因为你大受气惊吓。你将阮的罪过摆伫你的面前，阮秘密的罪伫你的面前暴露出来。阮的日子拢伫你的受气的过去，阮的一生亲像土一个开。阮的岁数不过是70岁，那永壮通到80岁。阮会当看口的不过是劳苦忧愁，人生亲像在飞，100年久就过去。啥人会感受到你受气的威力？啥人会了解你受气的可怕？求你教阮会晓得算家己的日子，互阮的心有智慧。上帝啊，你什么时才会改变心意？求你怜悯你的仆人，求你透早就互阮享受你的慈爱，互阮一世人充满欢喜快乐。你互阮一生有偌济苦难灾难，求你嘛互阮一生享受遐尼济欢喜快乐。求你互你的仆人看见你的作为，互阮的子孙看见你的荣耀。主阮的上帝啊，求你赐福互阮，求你互阮一切会工作顺利，求你互阮所做隆重亨通。求主帮助阮去到伫真理的道路，愿你甲主同行天路，愿通谦卑顺服，愿意遵行主的诫命，行伫永生新的道路顶悬。祈祷奉靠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